大家早安，欢迎收看华视晨间新闻，我是陈喜君。今天是周六，不过是补班日，马上来带大家看到的是天气状况。其实大家应该很明显感受到这两天开始有秋天的感觉了，气温下滑转凉，而今天白天也差不多是这样的天气，依旧受到东北风的影响，北部和东北部迎风面天气稍凉，而且有局部短暂雨，其他地区新竹以南大多是多云到晴，而中午过后南部及中部的山区会发生局部短暂雷阵雨，甚至有部分的山区还有可能会发生局部大雨。至于在温度的方面，北部偏凉，感觉会比较舒适，不过中南部会稍微热一些，高温仍有32度到34度。最后提醒您，入夜之后，中部以北还有宜花地区降雨的情况会逐渐明显，这点是要多留意了。接下来带您看各地的天气状况。台北、基隆、新北、桃园最低温24度，最高温28度。再来看到苗栗、新竹、台中、彰化最低温23度，高温来到33度。往南走，云林、南投、嘉义、台南最低温是24度，最高温33度。屏东、高雄、宜兰、花莲最低温23度，最高温33度。再来看到台东还有外岛地区，最低温25度，最高温来到31度。气象小叮咛再次提醒您的是，今天北部还有东北部的地区会比较稍凉，而且有局部短暂雨的发生。至于在中南部，是日夜温差比较大，是多云到晴的天气。不过要提醒您，入夜之后受到云南这个华南云雨的东移影响，降雨会比较明显。以上的天气资讯提供给您作为参考。